你终于来了，快里边请。不哭啊，表哥。其实这么多年来，我一直都在牵挂你。表妹，我也一直牵挂你啊，所以我一直在找你。 二夫人，不好了，出事了！二夫人，什么事儿啊？走！哎呀，快说！不然真生家法！这个镯子，你拿去变卖了吧，做点小生意。啊！你这个贱人，王妃我对你那么好，竟然敢背着我在家里干苟且之事！老爷，我是冤枉的。冤枉！来人，走！ 奸夫淫妇，给我绑起来，召开家族会议，惩办。是，老爷。老爷，我是冤枉的。老爷，我是被冤枉的。老爷，我是冤枉的。老爷，我是被冤枉的。老爷。 老爷，我真的是冤枉的。你就看在我们多年夫妻的情分上，孽在成天还小，饶了我们吧。我们真的是被冤枉的，我们是清白的。你放了小英，我可以证明我们的清白。表哥，表哥。 老爷是想小姐了吧？咱们家小姐知书达理，贤淑雅静。据说金家大少爷也是喜欢琴棋书画，儒雅仁义，一定会对小姐好的。秋文呐，你不知道这当爹娘的心里呀，嫁出去的闺女泼出去的水呀。 这闺女终归是人家的呀。她娘过世早，这个孩子就没离开过我，就没离开过这个家。
现在总觉着呀，这屋里头啊空荡荡的。贾三岭，请请。哎呀，恭喜金老爷啊。蒋参领啊，您能到这儿来真是让我倍感荣幸啊。哎，请。金老爷，我来是想告诉你，这次啊省议员大选给了我们安城一个名额。现在你和孔老爷的呼声是并驾齐驱啊。不过咱们是多年的交情了，我呢是看好你金老爷。哎呀，蒋参领啊，你真是高抬金某了。哎，这个参议员嘛，我看还是德佑兄更为合适啊。我倒是忘了，你们两家是亲家嘛，啊，其实谁上都是一样的。老爷，您的信到了。老爷，您别生气啊，老爷您别激动，您别。哎，是老爷。怎么了，老爷？咱们家和金家不是世交吗？您和金家老爷还是拜把兄弟。前段时间，小姐还嫁给金家少爷，怎么就……你不知道啊，当年我的爷爷孔万方和他的爷爷金家元都在天军翼王石达开的手下从业。翼王西走巴蜀，绝命大渡河前，我爷爷先知大势已去，他们两个就把翼王托付给他们保管的一批财宝卷走了。财宝？是啊，这笔财宝到底有多少，当时没人知道啊。他们两个就找了一个隐秘的地方，把财宝藏了起来，就这样，两家相依为命。来到了安城城下，只是后来金家元去世，我爹长大以后，那藏宝图就杳无音信了。老爷好。老爷，这次从省城进的这批药直接就送到丁府吧。老爷您来了。哎，德叔好啊。老爷您看看这批进的不错。对，您看。哎，忙着呢啊。哎，哎，你们这一天到晚游手好闲的，到药铺来干什么？爹，我不知道你在这儿，我不知道你在这儿，我这闲人嘛，没事干，我就满大街转了半天，我就这儿来了。我什么我？生意上的事不许你插手，滚！我滚！没有多久，我爹就突然病重去世了。那个时候我还小，
他也没来得及交代我什么。直到两年前，老管家去世之前，老管家才告诉我呀，他怀疑我爹的死是和我爹调查藏宝图的事情有关，和金家脱不了干系。从那时候开始，我就追查这个事情。饭桶，老债主吃了你们这么多药，仍然昏迷不醒。告诉你们，治不好老债主的病，你们一个个人头落地。哎，三爷息怒啊，老债主的病也不是一天两天了，还得慢慢来啊。慢慢来？你们不是说药到病除吗？哎，医生就是医生啊，又不能医死啊。我已经尽力了呀，我尽力了呀。治不好老债主的病，把你们全部枪毙了。三爷，你干什么？对大夫客气点。菜还没上完呢啊，老爷，这道菜这做的都是你喜欢吃的啊。这回啊，这不老三快要回来了吗？你看把他高兴的。是是是，这下好了啊。老三回来以后啊，我这些药铺啊，就有人帮我打理了。对，对。哎，太巧了，这省城啊，刚到咱们这儿来了个角儿，戏唱的可好了。到时候啊，等三弟回来，咱们把他请到家里来，给三儿唱个曲儿，给他接个风，大家也高兴高兴。嗯，好啊。看报啦！看报啦！同学们，前几节课我给大家阐述的主要内容，我们为此奋斗和追求的理想是什么？振兴中华，实现共和，建立宪政，强国富民。同学们，宋教仁先生被刺杀了，中国的共和与宪政面临着夭折的危险。我看报纸上说，宋先生临终前念念不忘的仍是救国救民，他的遗言说，请各位继续奋斗救国，勿以我为念，放弃责任。你说这都是些什么事儿啊？别说袁大总统刺杀宋教仁还没有什么根据，就算是他老人家安排的，那也是有他的道理的。满清退位，民国大总统那就是新朝的皇帝。哼，俗话说得好，君要臣死，那臣是不得不死，杀掉一个不听话的臣子算什么呀？哼！哎呀，这些个学生啊，不好好的读书，哼，非要跟着什么革命党啊，听他们的蛊惑，这是贼臣俗子。爹，学生是为了民主，他们认为大总统的权力太大，他们要反独裁，反专制啊！胡说八道，是无君无父的异端学说，妖言惑众。袁大总统推翻旧制，建立新朝，这新朝就得有新规矩。那大总统怎么就不能大权独揽呢？轮得到那些革命党说三道四？通过宋先生的词，袁世凯的狼子野心已经昭然若揭。同学们，为了共和，为了宪政，为了我们的理想，为了国家的富强和民族的复兴，要唤起民众和我们一起呐喊斗争，唤醒民众的觉醒。也许我们会为此流血牺牲，但这正是我们这些读书人的责任和使命。像白日维新时谭嗣同先生讲的一样，各国革命维新未有不流血者，
中国流血，请自我背时。老师，放心吧，为了我们的理想，哪怕是赴汤蹈火、肝脑涂地，我们也在所不辞。对，老师，班长说的对。为了实现理想，我们不怕牺牲，不怕牺牲。射当家的药好了，好。爹，药来了。教教他们怎么治病。三爷息怒，三爷饶命，三爷，三爷饶命，三爷饶命，三爷走，三爷走，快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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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跪下，跪下，跪下，你们这群废物，老战士的病让你们治成这个样子，三爷今天教教你们怎么治病。三爷饶命，三爷饶命。三爷饶命！三爷饶命！三爷饶命！少当家，哎，上当家，三爷把大夫给杀了。什么？三爷饶命！饶命！三爷饶命！住手！三爷！三爷！你们在干什么？老子在杀人，这种庸医不杀了，留他们有什么用？你把他们全杀光了，谁来给我爹治病啊？少当家的，这几个大夫算什么大夫？杀了就杀了，再下山去另请大夫给老寨主治病。就算要去请新的大夫，这中间还需要他们维持我爹的病情啊！这几个大夫治不好我爹的病，看来还得派人下山去请其他大夫。少当家的，你放心吧，这事交给我了。告诉你们，今天是少当家的给你们求情，我放了你们，再治不好病，饶不了你们。你们寨主的病好了没有啊？没有，我们已经多次下山请大夫了。开始请上去的几个简直就是废物，对我们寨主的病束手无策。这不，三爷让您问问，看您这边有没有医术较高的大夫。医术较高的大夫，哎，金家的三少爷，他明天就要从东洋留学回来了。他在东洋学的是西洋医术，你们不妨请他看看。好啊，不过我们怎么把他请上山呢？多谢孔老爷，我先告辞了。好，不错。金家三少爷要是进了那个土匪窝子，恐怕就……进那个窝子，要是治好寨主的病，我就送他一个通匪的罪名；但要是治不好，你想想，他还能下得了山吗？一定要把这个金少爷给我抓回来，不得有任何闪失。请少当家放心，我们一定把他抓回来。好，三爷，你就负责在山脚下接应他们，
放心吧，少当家的，有我在，绝对不会出问题。寨主的病如果能治好，都是你们的功劳。回头我定会让寨主重赏大家。多谢少当家。多谢少当家的。石头还在玩呢。石头他拧，还有钱吗？没钱，家里的钱全让你输光了，连我赔下的簪子都让你赌去了，哪还有钱呢？去。洗你的衣裳吧，石头。哎呀，石头啊，爹爹带你出去玩，给你买糖吃好不好啊？啊？哎，你把孩子带哪儿去啊？你还我孩子！我带孩子上哪儿？那是我的事儿，你管得好吗？儿子，滚开！滚！你住！娘！哎，石头，好，咱们出去玩啊！娘！哎呦，你们都动作麻利一点好不好啊？客人马上就到了啊！哎哎，小心点啊！小心点！哎，老二，老二，老二！哎，老二！哎，二娘！大哥呢？大哥。他知道三弟回来，高兴啊！这不，两人去请个名角，给三弟接风。哦，好啊！哎，那你去码头接你三弟吧。我去啊。嗯，那行吧。哎，放心放心。哎，去去，那我去了啊。嗯，哎，不是，那我爹，我让你去的，去吧。啊，嗯，去哪儿啊？哦。我让他去接老三，就在家待着吧，哪儿都别去。你就让他去，人手不够啊！去吧，去吧，快去吧。爹，我听二娘的。哎，去吧。我去了，我去了。哎呦，怎么待见？你别这样啊，他们也是你的孩子嘛，人手不够。今天是个开心的日子，客人快到齐了。依着你。那是是。娘。回来了，石头呢？你爹啊，他把石头带走了，你快去追呀！哦，我知道了，来，我先扶你起来。爹爹带你去个好地方啊！石头，爹爹到了啊！哎，几位爷久等了啊！那人给您带来了。开个价吧，就是他吧。嗯，怎么样？不错吧？不错什么呀？不错，又瘦又小，值不了几个钱，撑死吃俩大洋。啊？大爷，就俩大洋啊？是不是太少了？怎么着也得给五个大洋吧？少了娘给我讨厌玩意儿，卖不卖？这我要回家。这快点，卖不卖啊？太少了呀！你这样到底卖不卖？老东西，你卖不卖你？好好好，我卖。我卖，接着。嘿嘿，好了。放开我，爹！我回家，爹。儿子，都是爹不好，别怪爹啊。爹也不愿这么做。我能翻走走走，快滚！别，我去！
滚！快滚！万哥，是不是全都输了？哎呀，今天点儿也太背了，没两把就全都输光了。我说再玩两把吧，他竟然把我给推出来了。你叫什么？从哪里来的？干什么？放开我，我要回家。叫什么？我叫王明。香烟，骆驼牌香烟。你去那边找，你去那边找。是是是。对对，人还没找到。寨主的病拖不得了，你们到各个街的码头去找，就算把整个码头给我翻遍了，也要把人给我找出来。可是咱们翻遍了整个码头也没看到人啊。少废话，都给我进去找，绝不能让他从我眼皮子底下溜走。是。相看相，不生死知未来。对不起啊。这怎么办啊，老板？哎，我箱子！站住！站住！把我箱子还我！把我箱子还我！大哥，有没有看到我弟弟啊？大概这么高，穿个白衣服。没看见，你问问别人吧。没事。哎，爹，这什么呀？爹，这是什么呀？大叔，我就是一个留学回来的穷学生，这箱子里面除了衣服什么都没有，你拿我箱子干嘛呀？爹，少爷，实在不好意思，我爹他……好了，把箱子给我吧，啊。爹，你还不赶紧给人道歉，把箱子还给人家。我要是有钱的话，我能拿人家箱子吗？我这不是没辙了吗？哎，哎，我说大叔啊，我不是说你，你看看你啊，四肢健全偏要去偷，偷也解决不了问题啊。这种小偷就是该打。对，该打，确实太可恶了。要不这样吧，爹，如果你急等钱用的话，我这儿有钱，你先拿去用吧。不行，那我就不客气了啊。这少爷是疯了吧？被别人谢谢谢谢，要给人钱。爹，不过你一定要答应我，下次一定不准再偷了。好好好，我答应你，我发誓，我从今往后我再也不偷了。啊，不偷了。
爹，这钱咱不能要。少爷，这钱我们真的不能要。如果我们要这钱的话，我们成什么了？秋儿，你怎么这么傻呢？人家少爷帮助咱们，你怎么不要啊？哎，好了好了好了，这钱呢？你先拿着，把箱子还我。哎，真是一好少爷。哎，谢谢啊，告诉谢谢。爹，你怎么这样啊？你看看咱们三儿，啊，那是真出息了。都有什么看你说的，这出息不出息啊，还得看他自己的能力呀。啊，来，请。啊，请。金老爷，孔老爷，金老爷。好好。要求追查幕后真凶。要求追查幕后真凶。还宋先生清白。追查真凶。还宋先生清白。报告。进来。蒋三连，大事不好啊，一大群学生在街上闹事，集体游行，他们高喊宋教人是冤枉的，要求揪出幕后凶手，还宋教人的公道，还喊什么？他们喊要求袁大总统下台。胆大包天，这帮人一定是受了孙中山的指示，这孙中山已经按捺不住了，他是想借信宋的之死和袁大总统对抗到底。去，把这帮学生统统给我抓起来。是。慢着，如果有人反抗可以开枪。是。爹，我弟弟呢？石头他我弟弟呢？石头他就刚才街上游行的人特别多，我们俩被这一冲啊就走散了。我这不是也找他呢吗？这样，你找那边，我找这边，咱俩分头找，一定要把我弟弟给找到。哎，好。石头，石头啊！追查真凶！追查真凶！还宋先生清白！前面人都听着，这就是非法游行，我命令你们马上解散，否则统统抓起来。为了捍卫民主宪政，为了给宋先生雪月，你们不怕流血，不怕牺牲。我们的流血和牺牲是有价值的。我们不怕流血，不怕牺牲。他奶奶的，你们这些不知死活的娃娃，兄弟们给我上。不怕流血，不怕牺牲。你让一下。哎，我看这位同学已经受伤了。我不是坏人，我是学医的，从日本留学刚回来，相信我，大家跟我来。啊，走。哎，在这儿吧。把帽子先摘了啊。好。先忍一下。行了，谢谢你。杨老师，杨老师，不好了，警察来了，快走吧。快起来，我们走了。那你呢？
我刚回国，不会有事的。你们赶紧走，警察我来应付。好。刚才我在城外看见几个人领着一小孩往九灵山方向走了。啊，谢谢啊，大哥。喜秋，喜秋，你干嘛去？我去找我弟弟，我爹把我弟弟带走了。那你等我，我送完这趟我接你。不用了，宝福哥，我自己一个人可以。那你小心点啊。嗯。我到了。啊，谢谢少爷。盘子还挺顺，哦，还有这事儿，好啊！楼上，喂，你们是什么人？干嘛？放开我！凭什么抓我？放开我！把人给我带走！放开我！凭什么抓我？你们是什么人？放开我！二哥，程文，你们是什么人？放开我弟弟！放开！给我上！快！船上的人都下完了，就是不见三少爷的踪影。啊！哎，你们一个个都是饭桶啊，连个人都接不来。二少爷去码头的路上被游行的学生冲散了，不知道去哪儿了。
那游行的遇上了他，他不认识家吗？啊，去再找去。是，快去。三弟他怎么回事啊？会不会出事了？哎，出事了！二娘，你别再担心了，三弟肯定没事。啊，对对对，没事没事，别着急啊，来坐坐坐。哎呀，老爷老爷老爷，你想想折吧，这可怎么办呢？阔家少爷就是不一样啊！听说你还在什么本留过学，我告诉你，你要是把老寨主的病治不好，老子让你一块陪葬。带走！放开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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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姑娘，怎么是你啊？我找我弟弟来的。放手！放手！放开我！别碰我！走。情难了，古城断垣。